Leo 聊世纪，天天都不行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接下来看斯拉夫人对上波斯人，这场地图是天梯的黑森林哦。OK， 黑森林很久没有在频道上面出现单挑环节啊。我们来看一下两边的顶尖高手是尼利跟这个天才少年，应该是吧？啊，没记错的话应该是他啊。他现在也不是少年了。好，那这张黑森林是单挑，黑森林单挑是很少见的。当然也可以透过单挑观察一下外加的出奇哦，通常会做什么事情哦？如果你是团战的外加的话啊，那外加通常会一开始会去拉个三村啊，去盖个围墙啊，或者是拉一村点支布，好去把这个围墙给敲起来。好，这边想要再敲一个大的，结果直接被敲掉，然后后面再补一个，后面房子能够补起来吗？看起来有点困难。这里 BB 推进，后面要再拉村民过来吗？看起来没有。这边少年是点了织布技术，刮了一下伐木，然后这边再继续逼近对手，然后两边打得很紧张。OK， 这边又拉了三村过来，但织布技术还没有点下。OK， 那现在少年这边有织布技术，村民有血量跟防御上的优势，但这边落马可能会先被扁死，后面还在追逐，先被解决掉了一村。后面这个落马好像没有控好，剩三滴血砍死了，完蛋！蓝色这边的落马损失掉，有点伤啊。好，这边织布技术好了，但是村民的血量还是有点低，还是想要把前面这边盖好。但落马现在没有办法可以帮村民了，只剩下十滴血量。好，这边拉了一村回头帮忙扁一下。好，这边突然开打起来，两只女村民也是过来帮这只肉马马杀自己下。哇，这个力道可能太大力了，直接把这只肉马给按掉了啊！这个拳头出的有点太大力了啊。OK。按摩的力道还是要适中一点啊，太用力这个肉马就没了。哇，这边又再围攻，哇，这一拳可能可以卡位成功，这一拳，哇，少年的手速还算不错，有看到 Hera 当年那个影子的感觉了，说不定再给他个几年，他会成为第二代 Hera 也说不定呢。年纪蛮轻的哈。好，那这两村拿回去，那目前呢？少年已经用了两只啊，已经用这些村民换了两只村民啊，村民优势已经来到了十二村了。哇，他这应该是有研究过的，织布系数先不点，先按个几只村民，然后这三只村民在前面先尽可能不要耗费血量。好，那这样子少年就可以拿到一个很好的优势哦，围加优势。好，结果这三村还是过来想要继续打架，这边少年直接把家里给围住，把他的去路给断掉。好，这个可能要打破石墙了。好，打破木墙，再继续补。哇，继续打架，继续打，继续打。哇，好，但后面这只村民可能会把后面给围起来哦。好，看来河马兄没有打算让他好好的走完这一层。哇，就后面有只村民被解掉了。好，这里又拉了一只村民过来劝架一下，不要再打了。这里不是练武士啊。只有练武士才可以打架。好，后面这只村民也被收掉，目前村民数已经减了三村，要来到第四村了，这应该是换不掉。好，这只村民继续追，一村换一村。OK， 好，看起来这一村也是难逃一死。好，前面的村民差距有来到了非常多，现在差距来到了十六村。好，直接撞 TC 吗？好，想要让对方收村。点一下这个村民 ，OK。那左边的围墙呢，继续补。那黑森林单挑张打是非常少见的，但我是觉得是一个蛮好的参考啊。如果你前期黑森林不太会打架的话，那前期围墙可能就要围得更保守一点。那当然，这是一场两边都是职业选手的情况下，所以前期会打得特别激烈，大家都想要争取一个好位置。那有人会说哪时候要去补这个码头？其实呢，你只要不断村，木头稳定了，哦，就可以开始去补码头了。那这边天才少年啊，是没有看到自己有码头的，是没有这个湖可以去捕鱼，所以是没有先去下面开码头，而是先选择了撒农田了。那这边河马兄有看到这个池塘，应该是会开了伐木场之后，去补这个码头才对啊！怎么拉了四村往前开始敲木墙？这里就有点怪怪的咯，这里有点怪怪的。
不确定这边河马兄的想法是什么。拉村民去打梦想这件事情显得有点少见，少见。但是少年完全无动于衷，你就扁吧，反正我也不想理啊。结果这边有点村民没在动，跑出外面吃野味。这几只村民发呆的有点久，还是他去上厕所啊？偷偷去上厕所。好，这边断村也是断很久哦，有可能是他妈叫他。好，结果这边看到已经围了过来，结果最后这个地方还是围起来。好，结果少年神刀封建时代马上拉了非常多的村民，九只村民，他不是条顿，他是托斯人，拉九村出去有可能是要 TC 爆了。好，那河马兄这里只要不要让对方有机会过来 TC 爆，自己就会很安全。好，这边稍微绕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开什么大招之类的。幽灵村进来，待会可能会变成伏笔。好，这里继续往前推，但是有点危险。封建时代才可以下十强，现在只能盖木墙。现在继续扁下去，来得及围好吗？可能要拉更多村民过来了，去围一下这个防守攻势。好，这里再继续再补。再补，再补，再补，补更多的木墙来拖一下这个时间。好，那这边不能再围了，一定要到这里才能围咯，因为你这边围的话，这边木墙你是围不起来的。所以河马兄这边拉这一条木墙是没有办法盖的，你一定要来这边围，然后这边可以低调然后冲进来。我的天，来不及围好，最终还是成功偷溜了进来。这边村民暴打一波，想要把这个洞口补起来，后面又拉了更多村民过来，想要支援，请支援输赢啊！真的是要来输赢了。哇，这里一村被收掉，前面打得非常的凶狠。好，波斯 TC 爆来了，结果这个木桩没有敲好，结果只敲了几根。好，来看一下这边细节操作喽。这边波斯全力把城镇中心去补了这个盖的速度。后面村民在追逐，把这个被集火村民拉走。好，盖好城镇中心，赶快收村。这边主筋跟石头直接被控住。波斯 TC 爆出现了，在我们频道，我们频道非常少播报这种特殊比赛啊。来看一下这个 TC 爆打得如何。好，这边直接换家，直接到你家里开始搞事。有没有这种可能性？好，但这边 TC 并没有去把村民放进去哦，而是放出来去追逐村民。好，上面补了一个军营，但是河马兄现在经济不够好。那打这个 TC 爆的话，其实这边可以转出弓箭手，直接转弓箭手，就不用跟对方的村民互打，因为你转肉马的话，很容易 对方可以跟你一直拼拳，直接当叶问，一直用各种拳套扁你。但是这边河马兄转的是军营开，打民兵跟我想象的完全不一样，而且他有金矿的情况下，其实没有必要去打这个装甲步兵的，因为装甲步兵这个单位是很吃肉的，但是优点呢是打村民非常痛，一刀有五滴，基本上是六攻，防御力的话是一防，所以怎么砍都是五滴血，而且数量不多，很容易被拼拳成功。哇，你看这个，如果他的村民是叶问的话，拼拳就很容易拼得赢。好，没有关系，装甲步兵还是继续补了上去。那装甲步兵还有个问题，就是肉类获取在封建时代初期其实很难迅速获得，而且还要在自己按村的情况下，往往会按装甲步兵按到断村，所以这边河马兄这个泥泞只能去取舍，自己要按村民还是按装甲。好，这轮是装甲步兵在这边输出，砍村民伤害非常高，砍倒了两只村民。这边村斗现场非常精彩，两边都在追逐打架。但河马兄村民的血量明显是比较少的，而且数量只剩下三只村民，好，四村才对。但这一村已经要换没了。好，后面装甲步兵还要追咯，这就是装甲步兵一个很尴尬的地方，你要去追对方村民才可以输出哦。但弓箭手你可以走 A 啊。走 A 的优势还是很大的。好，这边应该是要收光了。
好，这边再解掉一村，这一村被包起来。哎呀，这一村会死吗？还有一只残血的，那这村民要赶快捞这个生物就好了。哦哟，靠这个生物直接把自己围起来，剩下的村民直接被装甲步兵给砍烂。哇，没想到装甲步兵出奇招，有了效果。好，但这边直接放弃城镇中心，后面补了一个新的。前方的城镇中心，好，射完之后，后面开始伐木。伐木是为了要修城镇中心哦，但天才少年这边这么多木头，却没有机会可以修得到，因为河马说完全不管你啊，你 TC 爆我，射掉我，我再往后盖，啊，一直重复这样的过程哦。好，那装甲步兵现在遇到这边装甲步兵完全没逃掉机会吗？这里也没有围好，天才少年这边多线出现了问题，惨死的村民都被装甲步兵给收干了。OK， 这边村民果然遇到叶问了，被暴打一波，惨，血量有点惨哦，再一拳就被拼拳拼死了。好，但装甲步兵不管，就是要拿村民，能拿一只就多拿一只。好，继续拼拳，三打一。可以再拿一村就很优秀，哇，这一村还是没拿得下来。好，最后呢是由四支装甲步兵，然后剩一支装甲，哦，还有三支村民在家里。好，这里又想要再盖一次城镇中心，但这里没有机会盖得掉。好，这里已经低调自己城镇中心了，又要再来一次 TC 爆，这边再次盖一下了房子哦，就会比较好。那对手这里就没有办法敲下自己的城镇中心了，可能只能盖这个位置或这个位置。好，决定要盖这个位置。好，这个位置盖下之后，河马兄也没有插箭塔去反击哦。他的石头量其实可以补这个箭塔的。好，这里开始转出弓箭手了。好，射箭场补下。这里开始补木墙，想要来跟河马兄做一个隔绝效果。好，少年这边断村断到只剩下25村，河马兄这里还有31村，还补了一个一级伐木，好，转出了弓箭手，下面还偷了一只野猪回来吃，哇，很补啊，340肉，爪哇野猪，这让我想到 Seven 的爪哇咖喱饭，他的爪哇该不会也就是用爪哇野猪，有没有这种可能？说不定有，好。天才少女这边转出的是射箭场 ，OK。射箭场两边都是射箭场开，射箭场在这个 TC 爆的打法里面哦，是一个很好的辅助战争机器啊，战争工具。好，弓箭手数量一多的话，就会很难打喽。好，保安补一个兵工厂，然后放下肉，点下一级射，后面还有两头野猪可以吃哦。好，右边这里直接转往挖金，这只装甲步兵一直迟迟不动，不知道是不是忘记了这只装甲步兵的存在。好，这里有只弓箭手偷渡过来，有两只，这只村民也是，这个可能要被射掉了。哇，好，两边的血量差不多，好，现在是2打2。好，这里有补一根箭塔咯，这样就不能爽爽挖金，有可能要被射死一村。哎呦，及时收村还行。后面补了一个新的射箭场，想要再直接在河马兄领地里面爆弓箭手出来了。好，现在要补弓兵或者是补毛兵都可以，但河马兄是直接补了很多农田哦，因为他是斯拉夫人，补农田的话，这边工作效率很好，而且也不会断村，经济差距哦可以慢慢拉开出来。好，那少年的话也是有补一些农田，后面补了一些新的农田在后方，而且一农一牧也都已经补下了。TC 爆转经济啊，这个很少见，而且又是黑森林哦。平常看到阿拉伯打这个 TC 爆，但没有想到吧？少年在练黑森林 TC 爆，这场比赛相当有趣。好，最后谁输谁赢我也不知道。那目前看起来啊，这个河马兄的优势哦还是蛮大的，村民数领先，而且工兵也是转得够及时哦。对方工兵过来可能也不会伤到太多，除非他上高地。好像有机会了，哇！这边上高地，村民不能先射，一定要先射后面的弓兵。但弓兵后面躲得很好，这边一个 V 阵躲掉非常多的箭矢伤害。这边毛兵没有办法第一时间解到这些弓兵单位的话，可能会被后方村民给暴打而死。这里看起来
骚年已经拿到了一点优势了。好，这里毛逼也没有工兵铠甲，好，刚点下，哦，现在有了。有工兵铠甲的话，就有机会点得掉咯。好，这边拉了一些村民过来点一下这根箭塔。工兵第一时间赶快输出前方修建攻击箭塔的村民，后面又拉了更多村民过来继续村斗，这根箭塔一定要盖成功啊！好，后面弓箭手还在输出，赶快抽掉残血的。哇，这个血量掉得很快，最后这根箭塔盖起来，我的天，少年已经拿到了优势。这个箭塔盖起来，而且没有成功的把它打到烧掉。好，而且弓箭手一直往这边补，有点麻烦。弓箭手数量还有三只在这里，这边赶快补了一个石墙。哦，又拉了更多村民过来，又要再想过来打了吗？没有，又回头。哇，这里直接被夹住，有点麻烦啊。现在河马兄已经断金矿咯，没有黄金了，只能出毛兵。好，这边毛兵打工兵，再换掉一只。好，直接在这个地方补下了非常多的石墙，往这个箭塔收掉了更多的毛兵。好，河马兄这边盖一根瞭望塔，其实也没有办法拯救到他，因为这个箭塔是高处，高打低解这个箭塔会解得很快，而且村民也没有办法直接去扁这个箭塔，这个箭塔已经被围起来。少年这里哦，待会可能会有一个经济转型，待会可能就只出弓箭手，然后村民就去补上去，然后转出更多农田，赶快点下地这个城堡时代啊，直接打出一个逆转胜。好，后面装甲步兵在砍农田，但没有抓到后面挖金矿的村民。好，这边有补木头，但没有补黄金。这里没有抓到有挖黄金的村民了哈，这里应该要赶快去补黄金才对，去找黄金来挖。好，这边赶快攻击挖金矿的村民，把这边打残。好，这里看到采矿地，赶快拉村民过来盖，这样就可以确保自己不断金了。那现在木头有点过剩了，哎，结果这根箭塔被射掉了耶，哇靠，居然低打高还打赢了，这个奇怪的画面啊，平常是不会看到这种低打高打赢的。好，里面的弓箭手也第一时间被箭塔给输出掉了，弓兵只剩下一只，所以收掉，里面的村民也被射死。好，突然左边打出来了，这个战损优势已经拿回来了。本来河马兄非常劣势，现在这里好像有机会，但这个箭塔应该是起不来咯，这里村民太多了，而且还被揍死了一村，这里要取消掉。好，这里村民继续补，然后转出更多的工兵单位。好，天才少年啊，果然是要来升职城了。这里稍微买卖一下，把木头卖一卖，也可以升城堡时代了。好，这里再补一根箭塔，想要再拖延更多的时间，两边再次对塔了起来。但这边箭塔只能四个村民盖，虽然有这么多村民想要去盖箭塔，但是这边地形限制的关系，只能四个人盖。这里要自己往后拉走了。好，这边箭塔成功盖起来，花了两村去拆除这根箭塔。两边村民互相对打。这个村斗现场啊，非常难缠。好，这里村民有一只被围起来，暴打一波，被射死。好，后面再补了一个采矿地，来补一下石头。里面居然直接补一个磨坊，想要找个安全地方种田，有想法啊，直接进去种田。好，那目前看起来要来升城堡时代了，飞船按下去，又不按，为什么？该可以点城堡了。好，我们再补多一些，这里再补一根箭塔，这个箭塔应该也起不起来了，后面有非常多村民在打，而且后面还有毛兵在骚扰当中。好，硬要盖 ，OK。好，打了一些村民过来劝架，好，不要再打了，要打我们去练武士打。OK， 这边看完了，他应该去要去练武士打了啊，一起纠团去练武。好，这边瞭望塔已经烧起来了，这
边要稍微补下挖石头的村民，不然待会就断死了，箭塔就不能继续盖了。 OK， 少年把这个箭塔盖在一个比较刁钻的位置，刚好这两根箭塔射不到这根箭塔。好，后面装甲步兵直接回头开砍后方的农田村民。少年这边应该是要点城堡时代的，但资源量一直不够，黄金现在又被断掉的关系。OK， 又被收掉了一村。哇，两边黄金时代打得有够久，40分钟。好，决定不上了，是不是？看起来不上城堡时代了啊。护身时代的做法有没有料呢？好，这里有叶问收掉了一只装甲步兵，但这村民可能要被砍死，残血的来不及拉走。OK， 我再把这四只村民再去打下后方的装甲步兵。好，直接不管开射，射掉了剩下的装甲。后面这四只村民残血，看要不要拉一只工兵哦去解决啊？哦，拉了三只村民，还不是拉了三只工兵，而不是一只哦。好，河马兄呢？这边农田撒的蛮多了，感觉是有机会可以点城堡 style。下面这里也围好了，还是把自己的安全领地给建立了起来。好，上方这个箭塔不知道哪时候拆掉了。那目前村民数呢，两边是差距不大的，40村对41村。好，补了一个瞭望技术，这里要不要补一根箭塔呢？好，这里没有补箭塔，应该是没了。要被抓掉咯，三只工兵来了。好，尼林这边补下了买卖，好，经济上去了。突然发现河马兄他也是巨友的战队，记得他跟 Jordan 是要离开巨友，好，可能是挂名挂到这个月，好，下个月就没有了。还是这是观战系统的锅呢？确定。好，右边这根城镇中心直接被隔离，这个画面怎么有点好笑？隔离自己的城镇中心。他觉得自己的城镇中心有毒，先隔离起来，等等确诊。为什么不点城堡赛？这到底是有什么想法吗？有点看不太懂，看不太懂。好，直接补了一个马凯。好，工兵单位顺利收掉了，剩下的村民。美毛兵互相交战一下，直接被劝退。好，终于点下了城堡赛升级了。好，那河马兄先到城堡赛先转骑士如何？好，这边补了两个马厩，那按的是斥候。哇，这边工兵居然也没空，该是要送光咯，送掉两只工兵了。好，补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，摆出投石车开砸城镇中心。好，这两只斥候打的是房子，也不是木墙，感觉是打错东西了。好，这边直接选择了冲车而不是投石车，冲车拆工程器拆房子的速度比投石车还要快了。要是这边城堡时代来不及升级上去的话，少年可能会 GG 哦。来得及升上去吗？还有 20%， 感觉是有机会的，毕竟波斯的城镇中心血量是2倍啊。好，这边升级好轻骑兵了，我们敲升级还有 10%， 10秒6 5 4 3 2 1，升级上去。好，波斯这里升级上去之后，要在后面开一个新的城镇中心。现在问题是要怎么夹住冲车跟骑士这边的途径，这也是一个难题了。好，
转出了一台弩炮，这样我就可以打后方的毛兵。好，再直接补了一个马厩，也想要从这边偷鸡摸狗，派骑士进去砍里面的村民。好，这边弩炮串烧伤害非常优秀，哇，串得很快，升了 SD。OK， 上吊。好，后方的马弓转了出来，波斯马弓很少见。好，后面补一个修道院哦，待会敌方就算有骑士或者是大象之类的东西过来，都可以用招降的方式解决。OK， 防守战应该没有问题。这边我觉得可以继续突进哦。这边骑士直接爆砍后方弩炮，还砍掉了一台。当然，现在少年没有城镇中心了，直接欧一所有的村民在这个高地盖一根城堡。黄色直接掉头就走，回头要来解这根堡。但是河马兄这边的骑士数量并不是非常多。OK， 这边用招降掉了一只骑士。有更多村民过来盖这根城堡，这个城堡有机会解得掉吗？后方的骑士还在输出，好，赶快修理一下冲车，冲车的血量被拉了回来，后面有更多骆驼回来回救一下，骑士也在继续爆砍。目前河马兄的村民跟骑士完全集结到这个高地，这根高地这个城堡是没有办法盖得起来。少年这一波看来是要没了，村民数拉这么多，但是兵力上完全不足以攻击对手的骑士跟骆驼，而且旁边还有旁边的箭矢伤害，怎么打怎么亏，所有的村民直接死在了这根道德堡的底下，没了，真的没了。这根堡有点失败，但他好像还没放弃哦，这里可能要再买卖一波，把肉跟木卖掉，然后去盖城堡。当然这次城堡不能盖那么前面了，我用招降方式招掉了一只骆驼，直接盖这个地方买卖一波，资源 all in 又再取消了，决定要盖左边。好，这边盖起来了，盖起来的话会有然后吗？还是然后就没有然后了？好，冲车继续输出，很坚持要盖这根堡。OK， 城堡顺利盖起来了。那接下来你还能怎么打呢？你有这根堡没错，但有然后吗？好，现在这根堡起来之后，少年好像并没有放弃，但是很明显的，斯拉夫人有经济上的优势哦，38村对上21村。好，后面的村被解光，家里的经济一片良藉。好，这台弩炮应该也是要被解掉了。哇，这里还在偷偷跑贸易车队，是不是？怎么会有贸易车在这里？好，这里直接拖出来挖挖石头。要是这里能盖十一根堡，那就是奇迹了。啊，但是波斯这边有看到偷踩杀死抓到啊，要罚钱了，偷踩到偷踩这个杀死要罚钱，叫什么盗踩杀死。好，村民想要往后走，但是后面有十人墙啊，可能是没有看到，走过来才看到。OK， 这里直接又被盖了一个木墙，变成竞技场，村民直接继续面开扁。OK， 这边贸易车队贸易的很开心耶，怎么会有贸易车队啊？好奇怪啊！好，这里村民暴打一波，收掉了这边来不及逃跑的村民。好，这边冲车再度去解掉这根城门，哎呦，结果这个城门开了耶！哇，怎么会开？这个城门应该是要封闭状态的啊，怎么城门就这样被打开了？
OK， 拿来一只村民过来输出。哇，硬生生按了一只骑士出来。难道这有机会逆转？这里招降一下，有点看不太过来了。哇，结果骑士还有解掉了台冲车。这一只僧侣是可以招降的哦，他的 CD 是没有进入的，他是不是有忘记这只僧侣的存在？哎呀，没有用这个模组吗？他在按僧侣，但是不用那个僧侣招降啊，肯定失望了。尴尬了，有点被逆转的味道，有那个 feel 了，那个味道开始出来了。难道这样也能逆转？你有搞错吧？好，特别贸易小队稍微巡逻一下，反正也没事做，拿去当眼睛。看哪里可以正常的走动，那冒车队非常的无助。好，冲车再次想要攻破城门。好，那应该是想要放弃这根城堡了。这个城堡有一只村民一直在修理，不要打这个城堡，直接端掉后方的经济哦，就结束了。好，这边转出更多的轻骑兵。好，这边轻骑兵配僧侣是一个很好的打法。对方骆驼啊或骑士来打轻骑兵，就可以瞬间招降掉。好，包括这个大象也是哦。少年这边的话也可以转出重装长枪兵，但经济有比波斯这边有比斯拉夫好吗？好，这就是一个问题啊。好，这边打破。双甲步兵怎么还在砍？砍超久了。好，终于打破城门，这边村民直接被暴打一波。后方没有城镇中心，村民数就是只有20村。哇，现在村民都在发呆了，该怎么解？啊，不想解了。大河魔箱直接冲了进来。好，放出骆驼跟骑士。冲出去想要解个一波村民，刷掉一村。后方僧侣要防守一下。好，这里继续招降。少年是不是自暴自弃了？不演了，不演了。兵死完就算我输，没有村民也算我输。好，自低骑士。这个骆驼有机会击杀掉僧侣吗？应该有困难，僧侣要打很多下，被招降掉了。OK， 那少女这边只剩下三村，人马兄，哇靠！啊，转身工程是什么战象 ？TC 爆也能打战象，结果骆驼想要去解围，直接被战象的扩散伤害撞爆了这些村。OK， 用招降到的战象去解一下这个战象。战象的扩散伤害太强了。好，宰伐没有死哦，这个是有神圣思想，45滴血。喂，战象想要来回头救一下厨子车，没有，直接躲到城堡里面。哦，连 GG 都不打，跳 gank 成功。好，这场比赛相当有趣哦，也是很罕见的一场单挑黑森林哦。少年很明显后期是心态炸裂了，有点在乱打了，但战象呢，真的是有点突如其来的哈，只冲城镇中心，但可惜并没有让他的诡计成功。如果城镇中心爆掉的话，可能还有一点点的机会，还有这个修道院，但很可惜他还是有很多僧侣哦，应该是没有机会才是哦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，TC 爆这边经济很差。只有23,000哦，这也算是一个蛮失败的 TC 爆哈。那军事方面呢，则是斯拉夫人拿到了 1.07 的 KD 哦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喽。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请记得帮我刷订阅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各位，拜拜。